今日王爷犒赏女眷，如今咱们人齐整着，这外面的轿子又是谁的呀？这底院这么大，容得下咱们，自然也容得下故人。王爷有命。王爷有命，本王在公子邸久经年月，内眷贤而有惠，贤而有德，功不可没，理当重赏。妾身谢王爷恩典。侧夫人洛氏，妾身在。赐洛氏彩漆荷叶托盘1个，镶蓝宝石梅花形金簪1对，如意珠帐1幅，翠玉白菜花插1盏。谢王爷恩典。王爷果然敬重夫人，这赐品比刚刚的要贵重得多。回夫人，这些赏赐并非是给您的。公公，您定是认错了，除了夫人，还有谁配得上这么好的赏？穆海瑶接赏。罪妇在。赐穆海瑶玉雕屏风1扇，紫檀雕花纹盖盒1个，八骏马象牙雕摆件1对，寿山石雕葡萄摆件1个，紫釉窑变鱼尾瓶1对。罪妇叩谢王爷。姐妹们，多年不见，别来无恙啊！海瑶独居别院多年，日后重得和姐妹们相见，感谢老天的眷顾。姐姐，以后还请多多的照拂，忘记妹妹以往的过错。多年的静修，果然是脱胎换骨。只是未免过谦。穆大人战功赫赫，如今整个曲梁，谁不需要靠穆家来照拂？这些年，不管在公子邸还是王爷身边，都要多亏莲妹妹在操持。若是要照拂，还是要求她才是。夫人如此说，岂不是让穆海瑶仇恨莲？夫人是想让穆海瑶明白，只要有莲儿联手，他穆海瑶就别想再呼风唤雨。
是吗？不知妹妹可否还记得那日离开别院时赠我的礼物？我至今还收藏着。如今看得妹妹一切都好，我也就放心了，不枉我们那几年的情分。嫡夫人方氏接赏，赐嫡夫人方怀蕊王妃吉服。难怪王爷最后才赏夫人，恭喜夫人，贺喜夫人，恭喜夫人，贺喜夫人。谢王爷恩典。怎么着火了？着火了！着火了！丢掉！丢掉！夫人，这一辈子，夫人，丢掉！丢掉！夫人，快放手！没事，怎么会这样？怎么会这样？夫人，你没事吧？夫人，容妹妹，怎么就着火了？你们快看，吉服烧出了莲花的形状。莲花。竟然有这么邪门的事儿！好好的王妃吉服，怎么就着火了呢？就是说呢，竟然还烧成了莲花形状。妾身不明白，姐妹们怎么都去看莲夫人？难道就因为她名字里有个莲字？自然不仅如此，你们两个入府晚，怕是还不知道，这莲夫人和先王妃十分相像，所以老王爷才会对莲夫人另眼相看。而他俩相像的其中一点便是独爱莲花。难道是老王爷显灵，想让莲夫人做王妃？夫人，这下可不是得罪夫人了。用不着你多嘴。夫人的脸色可真难看，也难怪，盼了这么多年的王妃吉服，眼看到了手里，却眼睁睁看着烧成了灰。徐良川，你怎么看？这吉服自然自是因为白灵，这倒不难猜。只是单单烧出一朵莲花的形状，倒也是奇了。无论他用了什么法子，莲夫人这步棋总是高明，大庭广众，悠悠之口。夫人就是再名正言顺，也敌不过老王爷，敌不过天意。只是小的在公子邸这么多年，也没发现莲夫人有这么大的野心。公子已经成了王爷，今非昔比了。可惜啊，就算他野心再大，手段再高，这王妃也只能是夫人。您说什么？王妃视我们为眼中钉，我们竟然要助她？她又何尝不是我的眼中钉？可如今洛青莲是王爷心尖上的人，要是让她再得了王妃，还有谁还能动她分毫？以后在王府的日子还长着呢，
要是连谁是最强和谁是最恨都不能分清楚，那就白白在别院待了16年。如今的莫海瑶，连16年的屈辱都能容得下，又怎么会容不下一个他？夫人，夫人，小的斗胆问一句，您为何就没想过您自己呢？如今王爷处处仰仗穆大人，若您真想要当王妃，这即便是王爷不愿意，也不是没有一丝可能的。也罢，没想到过了这么多年，您最怕失去的还是王爷的心。他的心，我不是早就失去了吗？夫人，方才不知道为什么公子弟各院都派人送了礼物过来，奴婢也不知道怎么回事儿，暂时都给收着了。等夫人您回来做主。说起剑锋使舵的速度，谁能比得上这群人啊？知乐人员，你们立刻出去守着，关好门窗，千万不要让人进来。是。好你个小妮子，神不知鬼不觉，做出这样大的事，竟连我和柔妹妹都瞒下了。怎么，想等做了王妃才告诉我们不成？此事并非二位姐姐所为。果然也不是你。夫人待我不薄，况且她操持公子弟多年，向来宽和公正。王妃之位实至名归，我又怎会有贪图之心？方才我正在奇怪啊，两位姐姐为何会如此冒失？果然，另有其人。难道是穆海瑶？看他方才的样子，倒像对你还念着几分情分。姐姐未免太不了解穆海瑶了。她若是还念着情分，定会暗中扶持，又怎么会在夫人面前叙起旧情？如此明显，不过是想让夫人误会她与莲儿勾结罢了。哼，这么多年过去了，她还是这么的无情无义，哪有什么永远的朋友和敌人？想来唯有这句话，才是出自她的真心。柔姐姐，你放心，16年了，什么情什么恨呢，我都已经忘了。如今的生死荣辱，皆与我无关。奇了，不是你我，又不是穆海瑶，还会是谁呢？无论是谁，必定是身份尊贵之人。我当时便觉得蹊跷，怎么会有烧不掉的布料？忽然想起有一种名叫绢云母的石头，磨成粉末后可以防火，所以我就取了些粉末回来。这绢云母并不易得，寻常人家是寻不到的。唯一能得到之处，只有王府的仓库。此人到底是谁？为何要助你？这哪是助我？恐怕现在夫人已对我有怨恨，穆海瑶又诸多忌惮，此人根本就不是助我，而是把我推向众矢之的。封爵大典在即，封妃更是指日可待。这些日子，不知道有多少人暗揣心事，更不知道有多少平地风波。你做得很好，夫人，奴婢不明白。夫人往日要除掉洛青莲，皆是因为她阻碍了公子的袭爵之路。可如今新公子已经，您为何还要盯着洛青莲？是啊，我败不可怕，怕的是不知败于何人之手。这几日以来，
10几年间的事情一一从我脑子里流过，我忽然看清，公子每一次的败局，竟没有一次少了洛青莲。他不仅是信公子的头脑，更是他的心魂。是我急公忙了心，竟到此时方才明白，我败给的不是信公子，而是他的女人。奴婢懂了，若是除掉洛青莲，信公子便孤掌难鸣了。可不久后便是封爵大典了，还来得及吗？怎么？你怕没有人比我更着急吗？方怀忍是绝对不会留着他到封爵大典那天的。只要公子沉住气，登上安王之位的，未必是贺连熙。大人，大人，大人，您不能走啊！这只是个意外，您不能走啊！哼，意外？若是精心保管，何来这种意外？我大汗诚意恭祝王爷袭爵，竟遭到如此怠慢，却良人欺人太甚，大木欺人太甚。告诉你们王爷，等着我们大汗的战书吧！大人，这些马背上的部族，最看重的就是尊严，怎么受得了如此屈辱？只怕这一招是在劫难逃了。四哥这一招高啊，烧了四哥尔进献的贡品，借此挑起两地纷争。我看老三这安王还怎么做？仓库的火是四哥放的，校期一买就是封爵大典了，这可是咱们最后的机会，是成是败，在此一举了。四哥，没什么。你小子最近气色不太好啊，我那有上好的鹿茸，今天差人给你送点去。上菜吧。想不到德夫人为了华公子，竟至今都不愿见王爷一面。王爷也是他10月怀胎所生，同为骨肉，没想到竟然这样偏心。王爷现在想必应该非常难过吧？夫人不好了，四个儿的贡品被烧了，使臣已经一怒之下离开曲梁，听说要下战书呢。你这便入府去瞧瞧吧。吉福之事还是要由你先说才好。走。夫人，奴婢无论如何都觉得早上的事情有蹊跷，就去连微去看了看，谁知让奴婢瞧见了这个。奴婢已经打听过了，此物名叫卷云舞。对呀，我为何忘了？如今证据确凿，您贵为王妃，就算王爷再宠爱洛青莲，也一定能够为您做主的。王妃，我还能当王妃吗？您是嫡夫人，洛青莲只是个典宝署小官的女儿，如何能够与您相争？是吗？若是要家世显赫才能当王妃的话，那穆海瑶呢？一个握着王爷的心，一个握着王爷的权，而我呢，只是握着嫡夫人这个空壳罢了。有证据又能怎么样？王爷会为了一个空壳来做主吗？早上的事情很快会传出去，
这吉福也很快会收回去，到时候连这空壳也没有了。夫人，夫人，夫人，方才王府的仓库着火，烧了斯格尔的贡品，这恐怕两地要打仗了。当真？千真万确。方才小的正在库房里办差，就看见一个人影匆匆忙忙从库房出来，之后就着火了。我就一直跟着这个人，看着他进了修公子底。夫人，您不能这么惊啊！夫人，夫人，你们都下去吧。是谁得罪了三夫人？啊，瞧我这记性，哪还有什么三夫人呀？恭喜了，多年夙愿一朝得偿，如今该叫您一声王妃了。不必了，我尚未封妃，也不一定是王妃。再说，有此夙愿的，又何止我一个人呢？可惜呀，这孔雀不管绣得有多巧、多美，哪怕缺一针一线，都不够完整。罢了，成王败寇，什么屈辱，都是我该受的。我并非羞辱四夫人，只是有意提醒。如今一切已成定局，别再苦缠不放，害人害己。你说什么？金臣大辱，斯格尔如何会忍气吞声？如今曲梁正是震荡之时，一旦战败，必会重创。就算你们如愿，可以阻止王爷的封爵大典，那你们又能得到什么好处呢？四夫人是聪明人，自然会懂得唇亡齿寒的道理。言之凿凿，看来是有什么证据了。没有证据，也无需证据。我也不想是四公子，免得逼得王爷手足相残的地步。此事我全当不知，希望四夫人以后以曲梁为重，三思后行。不知您的孔雀还有几针几线？现在不是王妃不要紧，就怕永远都做不成，对吗？流言。夫人，公子可回来了。夫人莫急，公子历来事事和夫人商量，或许此次袭爵失利，觉得无颜面对夫人。无颜，究竟是无颜，还是革新？妾身给王爷请安。来得正好，瞧瞧，这是什么？这是18年了，鹦鹉还在，锦芳嬷嬷的坟前却已是草木成林了。锦芳嬷嬷死后这几年，都是余德常养着她，我都喂了她7天了，一声都不叫。看来你是念旧主了，是吧？禽鸟尚且有情，人却有暖不热的心。贡品被烧已是虽大，可最让王爷伤心的，还是德夫人。我早就知道今天不会风平浪静，
天灾也好，人祸也罢，总有挡住的法子。可是我万万没想到，先给我致命一刀的，竟然是我的母亲。给王爷捅过刀的，又何止德夫人一人？妾身又何尝不是呢？不是德夫人狠心，是王爷把自己的心藏得太深，不愿让人看见。妾身就不信有我不热的心。若是王爷一人不行，妾身就陪着王爷一起呢。跟了我这么多年，你从来都只是受苦。如今袭爵了，我想给你最好的一切。可是方家曾经是曲梁的旧主，在曲梁根深蒂固。这王妃的位子，王爷，有件事情妾身不得不说。今天早上，王爷送给夫人的王妃吉服。王爷，宜公子从边疆回来了，快让他进来。三哥，哎，小嫂子，好久不见，出事了。什么事？我刚回来便听说了贡品被烧，在火场发现了一个摔碎的白绫瓶子，还有。奇怪，这洛青莲的帕子怎么会在库房？不管怎么说，这次就让他当我们的替罪羊。起来！还没查清你是犯人，不准跪。王爷，难道库房中找到的不是莲夫人的帕子？是她的帕子，没错。莲夫人，你身为王爷女眷，为何会出现在库房，还遗失了手帕？这虽然是她的帕子，但却不是一件不易得的东西。若有人有心栽赃，也不是难事。王爷，你这似乎有偏袒之嫌啊！不是偏袒，是信任。老妻深知莲夫人的品行，此事绝非她所为。信任？等茨格尔大军来犯的时候，看他们听不听你的信任。况且，毕竟今时不同往日，就算认识再久，又怎么知他不会变？直公子说的没错。如今王爷贵为曲梁之主，而妾身也不再是公子邸的夫人。人越往高处走，越容易迷失自己，变得贪婪无度。妾身只想问一句：妾身贪的是什么？烧毁贡品，挑起两军之争，对妾身有什么好处？你要的好处并不是两军之争。王爷，奴婢斗胆，恳请王爷替我家夫人做主。做主？你家夫人怎么了？夫人，您都这么久没见到王爷了，这是击溃洛青莲的天赐良机，您为何不去瞧瞧呢？
千辛万苦才得来的重逢，绝不可以是看他最心爱的女人获罪，惹他生厌。我现在什么都没有了，有的只是王爷对我16年的亏欠，这也是我唯一的生存机会。可您若不在，万一洛青莲巧舌如簧脱了罪，那岂不是错失了良机？脱罪？只要有一个人在，他绝对脱不了罪。我家夫人被有心之人欺辱，当众火烧了王妃吉服。什么？今天一早，王爷亲赐给夫人的王妃吉服，竟然一打开盒子就见风而燃，而且还烧出了一朵莲花的形状。罪僚，王爷恕罪，妾身一时疏忽，才让他在王爷面前胡言乱语。妾身现在带回去好好责罚。罪僚，还不跟我走？夫人，你不能再这么忍气吞声了。此事如今已关乎曲良安危，你还替他隐瞒吗？关乎曲良安危。怀蕊，起来说。是王爷。刚才吉服被烧之时，妾身还以为是先王显灵，亲自为王爷挑选王妃人选，直到妾身在莲微居发现此物。此物叫卷羽母，是一种防火的石灰。卷羽母只藏在府内的仓库里，刚才让人涂在吉服上面，不久仓库就着火了。妾身想尽办法想为莲妹妹脱罪，可是我真的没有办法相信这一切只是巧合。莲妹妹，难道这王妃之位对于你如此重要吗？竟然会让你乱了分寸，要潜进仓库偷取卷羽母还有白磷，可能你心有不安，否则不会在慌乱之中不小心碰到装白磷的水瓶。你肯定没想到，你离开不久，白磷离水而燃，给曲良造成大祸。王爷，妾身没有。王爷，若想避免此次纷争，还请王爷将莲夫人送往刺戈尔，给刺戈尔大汗一个交代。王爷，夫人只是猜测，未经查实，怎能定罪？而且，把人送往刺戈尔，必是死路一条。王爷三思啊！王爷，刺戈尔与我曲良仅一墨之隔，多年来素无兵戈。王爷不会因为吝惜莲夫人，置彼此之交于不顾吧？将莲夫人幽禁于城里院，查实之后再做处置。芝妹。公子去哪儿了？闲来无事，跟老五老六出去闲逛了逛。去哪里逛了？昭辉院、王府仓库。看来公子一点也不闲呀。为何不与妾身商量？明明可以借刀杀人，为何要抛头露面？若是被抓到证据，岂非引来杀身之祸？师妹，我是想……公子什么都不用想，一切自有妾身替公子打理。是，一切
那你听夫人吩咐。妾身绝对不会让公子失望的。炖了汤，这就给公子盛来。这是怎么了？眼看着王爷袭爵，总觉得好日子就要来了，怎么就到了这一步？有人盼，就有人怕，怕的最厉害的，就是最沉不住气的。你是说夫人？那白绫瓶子和手帕都是。方家是曲梁旧主，他比任何人都不愿两军交战。可一切既然木已成舟，便不如顺水推舟，栽赃莲儿。如此一来，既能找到替死鬼平息战事，又化解了吉服自然的传言。我早觉得夫人心思深沉，没想到她竟然一点不逊于穆海瑶。只是现在，虽然他们两个人有宿仇，可是如今有共同的敌人。只怕莲儿日后的日子定会更多艰险。若是此时不能证明清白，又哪里有什么日后？莲儿，你想什么呢？好像当年我被贬入别院的那一天，也是这样的冬天，也是含冤被害，也是二位姐姐为我苏醒。当时我万念俱灰，不仅仅是因为丧子之痛，还因为我最在意之人，他不肯信我。而今天又肯不肯信？夫人，给几位夫人请安。王爷有一封信，要小的亲手交给莲夫人。有劳了。信你，救你。王爷，啊，怎么样？好，莲夫人有信给你。谢祝你。王爷，莲夫人还有一句话让小人禀告您。她说，为了曲梁的安宁，她宁愿前往斯格尔。免了，礼免了，贵也免了。本王袭爵之后便瞧不见你，多日不见，就顺便来看看。顺便，看来王爷过得很惬意啊。还可以，但不如你，种菜、洒水，有这个闲情逸致，不如来帮本王分忧吧。闲情逸致是草民分内之事。而焦头烂额是王爷分内之事。
本王果然没有和你白交一场。你在享受着田园生活，还关心着本王的事儿。猜的没错，刺格尔和曲良就要开战了。既然形势迫在眉睫，王爷又何必把时间浪费在草民这儿呢？李北义，你该不会是想撂本王的挑子吧？未曾担起，何来撂下？不知王爷是否记得你我最初的约定？原来是因为这个。记得，你助本王袭爵，本王替你免除贱籍。可如今，你已袭得爵位，是我已是王爷。可是你的贱籍是父亲所赐，大丧期间不便提及。现在大丧已过，可封爵大典还未办呢。贺连信，大丈夫一言九鼎，你怎可如此耍赖还理直气壮？本王哪儿有？实在是，爵位未稳，内忧外患，没有时机呀。但若是有人能助我坐稳爵位，助我排解内忧外患，或许这时机即刻就能出现了。本王也是人，本王也不容易呀。能替王爷分忧的是您的下属，草民身负贱籍，不可出仕，不可效力，不可为王爷分忧。王爷请便。逐客对本王？好。你不肯帮我，难道连他也不帮？别哭了，只是去一趟刺格尔，等事情查清楚真相之后，我自然会回来的。哎呀，别哭了啊，别哭了。夫人说的云淡风轻，那为何不肯让奴婢和冉云同去？分明就是知道凶多吉少，怕连累我们。有句话是奴婢不应该说的。王爷既然信您救您，那和刺格尔痛打一战便是，何必还要将您关在这城里院？只怕相比爵位和夫人，王爷到底是看重爵位多一些。不许胡说！王爷现在已经是曲良之主，自然和做公子时的考量是不一样的。您想着曲良，可旁人又有谁管？狄夫人为了除掉你，竟不惜放火烧贡品。方氏一族掌管曲良已有数百年，狄夫人在乎曲良之心，不输其他人，怎么可能拿战士来冒险呢？唯一希望如此的，就只有一个人。师兄，夫人，王爷出兵了。此战征兵不足，绰绰有余。那就是多是老弱病残，皆是壮年。既然如此，穆天舒一人便可取胜。王爷要草民做什么？穆天舒虽然勇猛，却不拘小节。此战不仅要胜，还得巧胜。本王有2个托付：一，死伤不得多过以往的1半；二，收缴不得少于以往的1倍。曲良兵粮丰足，此战是王爷袭爵后的首战，关乎声誉。王爷何必如此苛刻？如今的曲良，还有比声誉更重要的事。所有人都不知道，赫连信与刺格尔交战，
洛青莲只是一个噱头。王爷薨逝，曲梁周边诸王染指之心蠢蠢欲动。曲梁官员和百姓对新的安王不乏非议，外患内忧，赫连心不得不战。这一战的成败不仅关乎新的安王，更关乎曲梁大木门户的牢固。真是谢天谢地，如今只等大军凯旋，莲儿不再受刺格儿所制，便能从城里人放出。昭儿日夜思念母亲，若是知道这个好消息，不知道该有多欢喜。四弟真是长大了，我数日都寻不见你。读书、练武、学才艺，你要做的事情真多。是这丫头，我说到处找不到她，原来又跑来这儿欺负昭儿了。香凝，我姐姐又哪里不顺心了？郡主找不着想要的东西了，正憋着气呢。找不到想要的东西，姐姐想要什么，昭儿一定帮你找到。兔子。兔子？我养的那几只小白兔都是红眼睛，可我更喜欢黑眼睛的。想找你帮我抓几只，薛之来了几次你也不在，我便去找柔姨娘。柔姨娘可比四弟疼我，我的事她无一次不尽心的。兔子，柔姨娘抓到了。倒是给我看了几只黑眼睛的，可怜全身上下也都是黑色的。原来抓来了几只黑兔子。柔姨娘，柔姨娘，母亲，柔姨娘，柔姨娘抓不到的，昭儿便能抓到了。恐怕也抓不着，那便让他在风筝上装满萤火虫吧，那样晚上也可以放风筝了。这季节哪里有什么萤火虫？你呀，还是孩子心性。昭儿比你稳重得多，自然不会陪你胡闹。是昭儿太老成，女儿还比她大2岁呢。昭儿，想你母亲了。快了，她很快就可以回来了。真的？真的？太好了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！我马上就能见到我母亲了。柔姐姐，你对莲妹妹的情谊，真的是让人羡慕。这句话从妹妹口中说出，真是讽刺至极啊！当年是我负了你，所以无论你打我、骂我、怨我、恨我，我都无怨。我只想感激你，若无当日彻骨之寒，何来今日入皮之暖？如今，我只想救回莲儿。只要你不挡我的路，就不是我的敌人。你长情无择言，在于酒相伴。我许继柔从不是什么愚善之人，负我一次的人，终会一负再负。想不到真心之人都离我而去，穆海瑶啊，你还剩下什么？难道我真的错了？王爷，又有战报。读。吕北义料事如神，仅凭500骑兵连烧刺客3座行营，一改战局。王爷，我们胜了！王爷，曲梁胜了！王爷，好，传我军令，立刻发送军粮，犒赏大军，让他们一鼓作气，乘胜追击。刺格尔气数已尽，我等今天定当全力以赴，决一死战。能拿到策论人头者，赏银1000两。决一死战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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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人，你看这外面之人，虽然是剑姬之身，
但是和骁勇却不逊于猛将，难怪王爷器重。报！报告将军，兵粮拆了谷坑，在哪儿？就在外面。我等将士如何决一死战？说清楚些。我曲梁大军与刺格尔决战1个昼夜，我军溃不成军，一败涂地。怎么可能？本是胜利在望，谁料军粮中发现了谷坑。怎么可能呢？谁可扛？小乔，是。王爷，王爷，此战我军元气大伤，恐难扭转战局，只怕刺格尔乘胜追击，进犯我大漠。以下官之意，不如趁胜负未分，主动求和，方为权宜之计。求和的好，对应何战何才，不能求和便要交出洛青莲，老三怎么舍得？等到屈良兵败，君上怪罪下来，看他还如何坐视安稳。四哥，好计谋。这谷坑是四哥所为。如何求和？王爷，王爷迟迟不发话，莫不是舍不得吧？事到如今，王爷还是不肯交出洛青莲吗？老六，休得无礼！王爷怎么会为了一个区区女子，置大局大义于不顾呢？报！王爷，刺格尔派使官前来，已到城门外。你说什么？刺格尔派使官前来，已到城门外了。刺格尔使官降临，我曲良自当以礼相迎，请随我入府暂坐歇息。曲良战败，果然是没有可用之人了，居然派一个乳臭未干的孩子相迎。我大漠乃礼仪之邦，迎接使官之人不计年龄，只依对方的身份轻重而定。我是安王的儿子。哦，你是安王的儿子，哈哈哈，嫩是嫩了点儿，倒也搬得上牌面。这。夫人，都休了1天了，歇歇吧。如今刺格尔来问罪，我随时有可能会被处死。多休一件，便多留一件念想。
什么不哭？确实不敢哭，怕什么？怕眼泪掉下来，能看清楚，才发现不是王爷。丫头，我来晚了。能与王爷诀别，多晚都已经够了。谁说是要诀别？有我在，没有人能动你，没有人能动曲辽。不就是见个史官吗？怎么连女眷都出来抛头露面的？就算是败下阵来，也不至于这么低下吧？王爷到！都请坐。老四，王爷，此为本王的四弟，为人和善，广有善缘。老王爷在世时，众官员皆夸他聪明能干，品行端正，宜为世子。贺连修见过大人。老五，王爷，此为本王的五弟，善骑射，善经营，是诸公子里的首富。若把银子都拿出来，足够供5万大军半年之用。王爷过谦，即便是10万军，也可供得。贺连总见过大人。老八，王爷，此为本王的八弟，为守护大墓，鞠躬尽瘁，战无不胜。若非旧疾在身，无法出战，此番胜负可另当别论。贺连化见过大人。看来王爷是个顾念手足之情的人，想必诸位公子也必当竭尽全力辅佐王爷。他们既是我的亲兄弟，在曲梁也身负要职。他们忠的不是本王，是我大墓，是曲梁。
本王再介绍我的女眷，怀蕊。妾身在。此为本王的嫡夫人，原是曲梁方氏长女，秀玉名门，人善勤俭。本王能够袭爵，与她操持公子邸不无关系。妾身见过大人。海瑶，妾身在。此为本王的侧夫人，其父贵为2等公，其兄你们认得，大将军穆天书。3战3捷，穆大人实乃1等1的猛将，我们大汗尤为敬佩。谢谢大人的夸奖，妾身见过大人。想不到曲梁能人济济，就连王爷身边的女眷，个个都是人中翘楚啊。本王还有一位侧夫人，传莲夫人。传莲夫人，他想干什么？不会想把他交给史官吧？妾身见过王爷。她是莲夫人，也是火烧贡品的疑犯。本王已查清，此案与她无关，便把她给放了。怎么可以轻易的放了他呢？如此强硬，分明是不把我自个儿放在眼里。真是欺人太甚。既然是无罪之人，自然要释放。我看夫人容颜端庄，不像是歹毒之人。妾身见过大人。这些日子，你受苦了。我没事儿，让2位姐姐费心忧神，为妹妹受累了。有王爷为你做主，什么事儿都值得了。只是王爷这么做，会不会得罪史官？奏乐，圣魂舞起。史官，这舞蹈如何？气势恢宏，豪气冲天呐！但恕本官直言，在战场上可未见曲梁大军如此之骁勇。本王刚袭爵，诸事未稳，待日后，并不会如此。莫非王爷想继续再战？依王爷之意，是想血战到底。本王并非恋战，
可此战若败，曲梁将永受刺格尔所制。本王可败，曲梁不可败，曲梁的豪气也不可败。王爷可是忘了，以现在曲梁之兵力，很难与我刺格尔大军抗衡啊。战场胜负，并非只看兵力，更是士气。本王将亲自出征，与将士们同吃同住，浴血杀敌。记住，你可胜我一次，绝不可胜第二次。身陷逆境，却不卑不亢，不输威仪，实属不易。王爷，王爷说的没错，我曲梁绝不受人所制。我们大伙儿众志成城，血战到底，又有何妨？果然不出我大汗所料，王爷坦荡磊落，是个英雄。然我刺格尔大汗，又何尝是个贪功之小人？恕本官直言，曲梁之2位良将用兵如神，3战3捷，早已把我刺格尔大军置于败局。之后的胜利也是出于侥幸。我们大汗心知肚明，此次大汗派我等前来，并非是问罪，而是求和。刺格尔大汗诚意向安王求一贤德女子，许作王妃。想什么呢？联姻，他们既然是来联姻，王爷可会答应？于公于私，王爷都容不得鏖战。姐姐别害怕，自古以来，和亲都是挑选侍女晋封高位而嫁。这次，即便王爷答应了和亲，也是从众多官员之中挑选高贵之女，晋封为郡主。不会轮到林薇的。希望如此。林薇是我的命，她若去了刺格尔，他若去了刺格尔，谁给他抓兔子啊？你们呀，终日宠着她，她本来就是孩子心性，什么时候才能长大？不需要长大，永远做我们的开心果。对呀，更何况，她也是我们俩的女儿啊。放心吧，我们3人在一起，还吃吗？好可爱。哎呦，夫人不好了，不好了！怎么了？夫人，苏南春刚才派人送来信，说昨夜史官求见王爷，说是联谊是想要什么？想要王爷的嫡亲郡主。此事可定下来了，王爷怎么说？苏南春只跟我说了这些。刺格尔诚意求和已是大义之举，曲梁作为战败之方，于情于理，王爷都没有拒绝的余地。莲儿，你去求王爷收回成命，王爷最听你的话，至少还有5成转机。你不愿意去？不是。是啊，这是惹王爷生气的事。可是我人微言轻，娘家亦无权无势，我除了求你这个10几年的姐妹，我还能去求谁？哎，别气，别气，我去求王爷。真的啊，莲儿，我和林薇的命
全部都交给你了，只会照顾好他。是，莲儿，莲儿，你可知狄夫人为什么要这样做？我知道。你明知道还是要去？你可知道这门亲事已成定局？你若执意求情，只会让王爷对你失望至极。我知道。你可知这府里有多少人对你虎视眈眈？你若失去王爷的庇护，定会成为众矢之的，加倍凶险。我知道。那又为什么要去？我对凌薇的疼爱绝不逊你一分。可是莲儿，我们能活到今天，靠的不是感情用事，而是一次次的审时度势，苦苦忍耐。如今你冒着失去一切的风险，去做一件毫无胜算的事，值得吗？若我失去你和蓉姐姐，纵使我拥有一切，又有什么意义？刚刚睡下。他见完史官，一夜没合眼，刚刚睡着。这是王爷说，这是灵威郡主血刺绣时绣的第一个荷包。你醒了？来了。妾身吵到你了？哎呀，我知道你会来找我，只是没想到这么快。有什么想说的话，就尽快说吧。王爷曾经跟妾身说过，你说凌薇就是你的开心果，你烦心的时候见到她，心情就会舒朗很多。你还说她是你心尖上的一块肉，儿女之中就她一个，让你牵肠挂肚。是啊，只有她一个。可为何王爷现在又忍得下心，舍得让他风雨3000，远嫁大漠？本王也舍不得，可本王答应了傅景佑。老王爷答应过老王爷什么？答应他要誓死守护曲梁，守护百姓。王爷在宴会上说自己会亲自出征，难道那时可战，现在便不可战了？那是以为刺格尔兴师问罪，我若臣服，便会让曲梁永远受制。我是为了百姓不受辱而战，可如今他们一心求和，我若再战，便是只念私心，不顾百姓，明白吗？妾身不明白。贺家深受百姓爱戴，凭的就是爱民如子。若失去民心，哪怕是坐上这个安王之位，也是一事都不可成，懂吗？妾身就算粉身碎骨，也愿和王爷一起守护好曲梁。但求王爷放弃远嫁灵薇这条路。你还是没懂。苏南春在。夫人累了，送她回去吧。是。
回去。荣姐姐心急如焚，我怎么忍心就这么回去？眼睁睁看着她失去灵威，一辈子都伤心吗？列夫人，王爷的事情，小人本不该妄言。小人斗胆有个主意，人是史官自己调的，若是他自己改变主意了呢？郡主，你慢点走。郡主，你慢点儿。郡主，郡主，郡主。王妃贵为次格尔，女子之最，自然是需要端庄大度，母仪天下。其实随便一个女子便可的。郡主虽然身份尊贵，但是否能和韩王琴瑟和鸣，才貌相配，那就另当别论了。即便不配，那又何妨？夫人未免也太小看我们大汗了。求亲不是为了沉迷女色，而是为了不再兵戈相向。于次格尔，于曲梁，都是民心所想。郡主无论美丑，人贵在心。只要郡主心地善良，策伦大汗必定终身相爱互敬，不离不弃。他也不怕娶个奇丑无比的回去以后无法向韩王交差吗？浑身上下都透着一股蛮劲，也不知道哪里来的傲气。这条路若是行不通，岂不是再也没有办法了？有了园子，就没了曲梁。怎么？我说错什么了吗？我只是在想，一名史官竟然有如此的见地。求亲，不是为了沉迷女色，而是为了不再兵戈相向。于次格尔，于曲梁，都是民心所想。一个史官，竟然直呼韩王的名字，难怪他见地非凡。难怪他根本不怕无法向韩王交差，因为他根本不是什么史官，他就是次格尔韩王。你说什么？那史官就是策伦？如此说来，那林薇的亲事无论如何都不能更改了吗？荣姐姐，莲儿，你再想想办法。我求求你救救姐姐，救救林薇，好不好？你冷静一点，你听我说好吗？我有一些想法想和你商量。妹妹有别的意思？是策伦，他贵为一国的韩王，又风华正茂，尚未立妃。最主要是这一次芳菲园之行，让我看到他是一个有格局、有思想、有人品的人。妹妹想说什么？细细品读，他也并非那么一无是处。若是他能对林薇好，我觉得他或许未尝不是一个良宿呢。
这头发多好，黑得像墨，亮得像夜里的星星。谁的女儿能有这么好的头发？母亲，你匆匆叫我回来，只是要给女儿梳头。梳头，打扮，母亲以为这些如吃饭般平常，却没想到会有这么一天，能亲手照料自己的女儿，竟这样设置。母亲，母亲半生懦弱，现在不一样了。母亲从来没有像现在这样过，浑身都是力气。来，母亲给我的女儿穿衣服。怎么给我穿丫鬟的衣服？别多问了，快把衣服都穿好。再装扮一下。母亲是想让女儿逃。郡主，快走吧，耽误时间就麻烦了。启禀王爷，所有陪嫁次品、随行衣冠、粮草等一概齐整完毕，皆在门口待命，等待及时启程。苏南春，在。回一趟底院，让郡主别误了吉时。是王爷。王爷不必心急，郡主与母亲告别，想必总有些提己话要说。吉时未到，我们等的。母亲，仪仗都候在鹿鸣门，父亲和史官都在清康殿等着姐姐辞行呢。辞行，临危远嫁，我竟然没有勇气去送一送。不是因为你容姨娘怪罪我，而是你母亲终究未能做到姐妹同心。而是在你父亲和姐妹之间摇摆不定。这儿想说什么？儿子想说，即使是容姨娘错怪了母亲，也只是一时的，事情过去了，自然会好。又怎么会好呢？林薇这一走，恐怕与你容姨娘再无相见之日了。母亲，如果姐姐逃跑呢？如果逃跑，不仅你容姨娘会身首异处，更会战火重燃，永无宁日。可容姨娘说，你容姨娘说什么？儿子该死。王爷，莲夫人来了。妾身见过王爷。人呢？
启禀王爷，郡主已做好了准备，可突然生了疾病。疾病？什么疾病？心脏疼痛，全身发抖，无法行走。我说过的话，都记住了吗？记住了，绝对不能让王府的人找回郡主。若是情非得已，格杀勿论。去吧。是。咱们为了挑起战事，连自己的亲生侄女都不放过。五哥，侄女虽亲，可终究亲不过你我的前途啊！前途？前途？罗夫人，王爷请您到。知道了。走吧。务必把灵薇找回来。母亲，母亲知道你跟灵薇感情深厚，可是此时容不得半点犹豫。灵薇不回来，性命不保。姐姐，你没事吧？快进去！姐姐，你怎么哭了？在弟弟面前哭，我可真不是个好姐姐。是我不是好弟弟。你又有什么错？错的是我，是我的命。我只希望我没有生在王府之家，只希望父亲没有继承爵位。玉。昭儿，你干什么？你走吧，我不拦着你了，这就放你远走高飞。来呀，弟弟！我逃走了又如何？之后就会幸福吗？不也是与母亲分离？王府迟早要受我牵连。走吧。姐姐，小时候，爷爷对我说过一句话：曲良有许多孩子，他每天操劳政事，就是为了让那些孩子可以吃饱、穿暖，快快乐乐地玩耍。他说，一个为别人着想的人，才是了不起。好弟弟，姐姐明白了。姐姐，我向你保证，日后错伦要是敢欺负我，我一定带兵灭了刺客，再把你接回来。走吧。
出来！驾！三哥，事到如今，往日过错已无可挽回。现在，我也只能为你做这么多了。不求你的原谅，但求你能阻止战火，还曲梁一片安宁。父王，父王且慢，儿臣请您看一个人。修治征战，惠及苍生。王大汗，牢记当日豪言，你我永不兵戈相向，与郡主终身互敬互爱，永不遗弃。母亲她怎么了？她是不行了。
医官，荣姐姐她……荣夫人身体孱弱，又受风邪侵袭，怕是什么？怕是撑不过去了。夫人，你一宿没睡了，要不然先回去歇息一下吧。莲儿，莲儿，柔姐姐，你来了，柔姐姐。别哭，人总有一死。我这一生无伤无痛，最后有你们陪在我身边，已经知足。终究是我没有劝动王爷，我也没能够让林薇远走高飞。姐姐，是我对不起你。不说这个了，来，陪我下一盘棋吧。不下，你累了，不下。平日我总是事事依你，事到如今，你别依我一回，好不好？好，我下。你还记不记得，我们第一次下棋，是你刚进公子邸的第1年除夕？我当然记得，我们在连围局还一起包了饺子。可还记得是谁赢了？自然是姐姐赢了。这么多年，
你一直都是棋胜一筹。那天，我们以输了的人包饺子为赌注，一局棋足足下了1个时辰。最后，是我以半子之差险胜，我高兴得不得了，眉眼都笑弯了。别说了，别说了。你说，平日里看我倒挺稳重的一个人，怎么为了这点小事高兴成这样？其实你不知道，我高兴不是因为我赢了你，是因为有你在我身边，真好。你以为我不知道？其实我心知肚明，并非我的棋艺高你一等，而是你为了哄我高兴，次次输我半子，永远都是半子。只要姐姐，只要姐姐高兴，输赢没有任何关系。你又输了。是啊，我又输了。这次我们赌什么？姐姐说什么就是什么。我要你承诺，一定要辅佐王爷稳固爵位，让我曲梁更加强盛，大木更加强盛。唯有这样，我的灵位才不会被刺客儿欺负。我求你了，我答应你，我答应你，我都答应你，姐姐。莲儿，记住你说的话，记住你说的话。姐姐，莲儿，记住你说的话。记住。为什么要丢下为什么要丢下我？夫人，夫人。夫人，你不要莲儿，是不是？你不要莲儿。
王爷，你觉得他的死是因为你没有帮他，他恨你，怨你，一辈子都不会原谅你。母亲一句话也没和我说。当我赶到昭辉院时，他已经昏迷不醒。原来自从他知道林薇要出嫁，他就病了。我大怒，为何没有向我禀报？秋实才说，母亲严禁任何人透露半字，在昏迷之前也不许任何人踏出院子半步。这就是我的母亲，何其残忍！人之将死，责也好，骂也好，竟然不让自己的亲生儿子见一面。王爷，如果我知道他已病危，无论他想或不想，我一定会亲自端茶送药，洁面梳头，就是被他赶出去，100次1000次，也一定要坚持到最后一刻。我为的并不是什么原谅，为的就是不要像现在一样抱憾终生。丫头，人生总有缺憾，若你我无法阻止，便求用余生，用尽全力，一寸寸地填平它。容姐姐，你放心吧，我会陪着王爷壮大曲梁，守护灵妃。